大家好，我是魔法创作室，欢迎大家收看我的视频。今天教你一个技巧，往冰箱放一个口罩，一年能少交几百电费呢。看懂回家赶紧试试。在现代家庭中，冰箱已然成为不可或缺的家电之一。它的存在让我们能够轻松地保鲜蔬菜、瓜果，存放剩菜剩饭，还能在炎炎夏日为我们提供冰凉的冷饮。冰淇淋和啤酒极大地便利了我们的生活。然而，很多人可能不知道，在冰箱的使用过程中，一些简单的小技巧不仅能解决冰箱中常见的问题，如异味、冰霜和耗电等，还能为我们节省不少电费开支。今天就为大家介绍几个实用的小妙招，可以为你省下来不少电费呢。下面一起跟着视频看看具体的做法吧。说起口罩，大家肯定都不陌生，在生活中几乎家家户户都会用到。不过，你知道吗？口罩可不只是用来防护的，它还有许多神奇的隐藏功能和小妙用，在冰箱里就能派上大用场，非常实用。首先，根据自家冰箱的大小和实际情况，准备几个口罩，然后小心地将口罩的一端剪开。把里面的铁环取出来，这个铁环主要是起到固定的作用哦。接着把口罩打开，你会发现它变成了一个像包包一样的形状，里面还分为3层，有2个小口袋呢。把改造好的口罩先放在一旁备用。接着准备适量的茶叶，什么茶叶都可以。大家都知道，茶叶平时主要用来泡茶喝。其实不仅如此，茶叶还具有很强的吸水性，并且还具有除臭、达到清洁空气的作用。现在我们将这一把茶叶放进到这个口罩里面，这样可还不算完事哦。我们还要在另一个包包里面放上其他的东西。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准备一包家里面平时所用的食用小苏打。小苏打其实不仅可以用来做包子、馒头和其他点心，其实它还具有干燥、去除异味以及消毒杀菌等作用哦。这个时候我们需要准备2勺小苏打，放入到口罩的另一个袋子里面。口罩不仅具有透气性，而且密封性也非常的好，因此将我们当粉末状的小苏打装进去之后，它并不会漏出来哦。再将茶叶和小苏打分别装入箱包后，我们可以用刚刚从口罩中取出的固定铁丝，将口罩的开口处绑紧，制作成一个箱包的样子。接着，将制作好的箱包放入冰箱的冷藏室。当我们关上冰箱门时，冰箱就变成一个相对密闭的空间。在这个空间里，我们通常存放一些剩菜剩饭、瓜果蔬菜以及面制食品，如包子和馒头等。如果这些食物没有妥善密封，混合在一起的气味会变得非常浓烈，尤其是在夏季，如果不及时处理，这种味道可能会变得更加刺鼻。每次打开冰箱，都会感受到那种五味杂陈的气息，给人带来不适。因此，保持食物的密封和冰箱的清洁显得尤为重要。因此，这个时候我们做好的口罩除臭包就派上大用场了。把它放在冰箱的保鲜室里，一点都不占地方，随便放在哪里都可以。要是冰箱空间大，放的东西多，还可以多做几个这样的口罩箱包，每层放上1-2个。小苏打和茶叶在口罩里强强联合，不仅能有效去除冰箱里的异味，小苏打还能充当干燥剂，同时发挥消毒杀菌的作用呢。把这个自制的小苏打茶叶包放在冰箱里，它的好处你现在肯定都清楚了。接下来我们来讲讲冰箱里面的冰霜，而出现冰箱最多的问题，也就是我们的冷冻室了。冰箱的冷冻室啊，我们拉开抽屉之后，都会听到一种摩擦的声音。我的这个今天不是很明显，因为近期我才打扫过，
您打开家里的冰箱，就能看到里面结了厚厚的冰霜。这是因为冷冻室温度很低，而空气中水分含量较高，这些水分子就会在冷凝管上凝结成冰霜。冰箱里结了厚厚的冰霜可不好。第一，会缩小我们的使用空间，东西都没地儿放了；第二，还会让冰箱更耗电，电费蹭蹭往上涨。别着急，解决方法很简单，用到的工具家家户户都有。我们可以往里面放入几张纸，因为纸巾具有很强的吸水性，能吸收掉空气中多余的水分。当空气中的水分减少了，冰箱里的冰霜自然也就会少很多了。除此之外，我们还可以往里面放一个口罩，可别小瞧这个口罩，它也具有吸附空气中水分的能力，而且小巧玲珑，不占地方。你可以根据实际情况选择放纸巾或者放口罩，也可以两者都放。不过为了保持效果，每隔1个星期或者5天以上，记得更换一下纸巾和口罩哦。这样简单的操作就能大大减少冰箱的耗电量，是不是很方便呢？最后再给大家分享一个修复冰箱密封条的小妙招。冰箱门每天频繁开合，门上的那一圈胶条，也就是冰箱的密封条，很容易就松掉了。有时候你以为冰箱门已经关严了，可实际上却有缝隙，那怎么知道自家冰箱门关得严不严呢？一张纸就能帮你测试。打开冰箱门，放入一张纸，然后关上冰箱门，夹住白纸，接着用手抽纸。如果只能轻易地从冰箱里抽出来，那就说明冰箱的胶条松了。可别小看这个密封条，它的好坏直接影响着冰箱整机工作时的密封性、保温性、制冷效果，甚至连使用寿命都受影响呢。要是冰箱门关不紧时，压缩机就会因为冰箱温度达不到要求而不停地工作，导致用电量大幅增加。这时候我们可以更换冰箱密封条，或者用吹风机热风吹几分钟，让密封条受热变得紧固。吹完热风后，把冰箱门关上，使劲按压，让它收缩变紧时，大概按压2到3分钟。现在再放一张纸测试一下冰箱门是否关紧。再次打开冰箱门，把纸巾夹住，稍微使劲拉，纸巾拉不出来了。要是再使劲，纸巾都可能会烂掉呢。通过这样简单的测试和操作，冰箱门的密封性大大提高，冰箱就不会一直高负荷运作了。1年下来能节省不少电费，还能延长冰箱的使用寿命，真是一举两得。通过以上这些小妙招，我们不仅可以解决冰箱中常见的异味、冰霜和密封不严等问题，还能有效的节省电费，提高冰箱的使用寿命。家中有冰箱的朋友，不妨赶快试试这些方法，让冰箱更好的为我们的生活服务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内容呢就分享完了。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们，记得点赞、转发、分享哦。希望可以帮助到更多的朋友，或许你有更多更实用的小技巧，欢迎评论区留言分享哦。点击我的视频头像，还可以观看更多的生活技巧。每天呢都会分享不同的精彩视频，别忘了关注我哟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了。